大家好，我是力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介绍 Humble Bundle 的 Omniverse Complete Audio Collection 音频资源包。这个包整体是一个超大型音乐和音效合集，一共包含103个音频资源分类，里面有2245条音乐和音效素材，最高折扣大概 99.5% off。整体更像是一个长期使用的声音素材库，不只是做游戏、做视频、trailer、短片、播客也都能用到。它覆盖的方向非常广，包括环境音、UI 音效、战斗音效、科幻音效、生活拟音、影视配乐、情绪音乐、卡通音效、世界环境音等等。对于独立开发者来说，这种包最大的价值不一定是某一个单独资源，而是当你项目做到中后期需要补声音反馈、补氛围、补trailer音乐的时候，手里有一套可以随时拿来填补空白的素材库。比如做游戏界面，你可以用里面的游戏开发音效按钮大师、UI 塑形这一类资源，补按钮、点击、菜单反馈、系统提示、交互音效，这些东西平时不起眼，但没有的时候游戏会明显缺少反馈感。如果你做动作射击、战斗类项目，里面也有冲突与战斗、一星武器实验、工业与机械这一类资源，可以用来补武器、爆炸、冲击、机械运作这些声音。如果你做的是科幻题材，它里面有科幻实验室、太空与虚空、重力与推进、机器人行动、升空现象等资源。这类声音自己做其实挺麻烦，需要比较多设计和合成。环境氛围这块也比较丰富，比如世界环境音、非洲与丛林、天气伤痕、月球景观、家庭环境、交通与运动，这些更适合开放世界、剧情游戏、模拟经营、探索类项目。很多时候场景看起来不空，不只是因为画面有东西，也因为声音把空间撑起来了。音乐方面，这个包里面也有电影配乐、英雄之旅、恢宏交响、街机战歌、电子舞曲、独立摇滚、情绪铺垫等分类，可以用在宣传片、剧情演出、关卡背景音乐或者一些更轻松复古情绪化的项目里。这个包内容非常多，它不太适合逐个资源精挑细讲，可以把它当成一个覆盖面很广的基础音频库。如果你的项目经常缺环境音、UI 反馈、战斗音效、缺了音乐，或者你平时也做视频内容，这个包就比较值得看一下。对于独立开发者来说，用来搭 demo、补完成度、快速验证氛围还是很实用的。我会把链接放在简介和置顶留言里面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游戏开发相关的资源介绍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我是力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